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。本期视频呢是咱们救世主之路系列的第19期了，也就是最后一期了。那么这最后一位二骑是谁呢？没错，就是我们的假面骑士克罗兹。克罗兹呢是假面骑士创骑中的二骑，变身者为这个万丈龙我。利用穿越龙和龙瓶进行变身，武器为音奏终结剑。顺便说一下，这个龙瓶呢，其实和龙我有着很大的渊源。第二话时，龙我去救女友的时候，女友已经变成这个猛击者了，没救了，然后就被战兔吸收了材料，变成了这个龙瓶。所以从某种意义上来说，这龙瓶也算是龙我女友的这个骨灰盒了。龙我正式变身在 TV 第11话，其实他之前也变过，不过因为危险等级不够，直接变身失败了。例如这样。不过最后，龙我在女友墓地时发现了女友留给他的一封信，解开了心结，下定了成为这个骑士的决心。凭借着这份决心和异种的优秀基因，至此克罗兹正式登场。力を貸してくれ。那么有小伙伴会问了，那初登场都这么猛了，那后面打的一定很厉害吧？这个嘛，だったら俺がぶっ倒してやるよ。虽然创造了平成最速的这个吃瘪传说啊，但怎么说，这也是异种的亲儿子，这战斗力整体来看呢，还是不低的。介绍完这个人物，接下来呢，看回这个玩具本体啊，因为这款表盘呢是活动限定的表盘，所以它这个规格呢是比较特殊的，它是这个伪 DX 规格，人画就是扭蛋。我们看啊，这里面呢还有是这么一张说明书的，把内容物全部取出来，看一眼这个说明书。哎，说真的，这个纸质的这种说明书真的现在真的很少见了。你戴哥现在主打的就是一个环保。说明书呢记录了这个详细的玩法，还有这个音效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背面呢是更详细的。OK， 这个说明书呢先展示到这里，接下来呢看回这个表盘。因为呢是伪 DX， 所以上面的这个盖子呢和 DX 一样是能转的，但是呢和 DX 的差别就是它没有这个光效。然后我们听一下单体音效。ドラゴンの力で戦うディルドの愛好燃える熱血
好的，单体音效呢和 DX 一样，都是两个，一个报名，一个介绍。接下来呢，联动驱动器。然后停一下必杀。OK， 这个平成所有2期的这个基础形态的表盘呢，咱们是都全部测完了。咱们也是集齐了所有这个2期的力量啊，完事儿的这个救世主之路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就该这个重头戏了，就是这个王权盖茨表盘。哎，终于揭开它神秘的面纱了。来，我们开箱看一下。哎，我表盘呢？那行。这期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这里是 TGX 空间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，拜拜。